请收看《维新世界》，混元禅师随缘开示。新圣教贤士法师，各位双善诸事，阿弥陀佛。今天已经是庚子年1月23日，但祈安消灾，解冤释结，天恩永续，天灾永续，大法会。这两三天来，天惊地动，尤其在这两天的天惊地动地震啊，最明显的肯定各位维新贤士同修也用心和祈祷，也感应了天地大震动，所以在维新圣教禅机山仙佛寺天坛的深坛大法会，由维新圣教幻变学院院长圆松禅师率领了诵经法师啊，以及易经大学他的法师讲师，配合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支会长会友啊，易经大学的所有贤士同修，社会大众不分你我，一起来供养生口意，依照王禅老祖师尊所慈悲开示的消灾化解一部未来世界经宝，为古先师天德经的经宝，由大家同心同德啊，来恭送为古先师天德经啊，这个也有如释迦牟尼佛啊，他住世时时刻刻都在说法，
如狮子吼，即是虎啸天威。2650年后的今天，在中华民国台湾净土，唐吉山仙佛寺，世界新兴宗教维新圣教，所有的贤士法师，在王禅老祖啊的天威啊，这是带领各位以当下性的第101件天威，就是啊，现在正在啊流行的武汉啊肺炎的天瘟，所以老祖师尊开示，我们诵经、念经、念天德经，当下性的禅机啊，借由大家诵经、念经，内部的煞气，把它有如佛陀、释迦牟尼佛说法，狮子吼，啊，就会将人的内在心灵，第一，人的不满、众生的不满、灵魂界的不满，啊，借着我们大家有缘的诵经，将这内在肺部心里所结的怨和恨，仰仗的天威，南天33天王的天威。尤其第28天是为天的光辉王的天威啊，将所有的瘟神怨恨化为转化为光，才能够消灾化解，才能天恩永息啊。所以在啊十天来大家的努力用心，已经感应了天地震动，所以这一颗金丹石的裂痕裂开了啊，裂开了，启示着啊所有内在心灵的不满，仰仗着王禅老祖天威诸我菩萨的慈悲，内在心灵的怨气渐渐的消逝，所以这个裂缝的睁开，表示天惊地动，
啊，那么这个正开了，以易卦来讲，来研究探讨，来阐释，这是地火明夷。啊，地火明夷第二爻的动，大地表面已经有震动，啊，震动了，它的气就会散掉，怨气就散掉，有如四柱红，啊，有如虎啸天威。虎啸天威一降下的时候，虎归山林，啊，互不相害，就在甲寅日，第二爻动在第二爻，化出去是甲寅日。刚才啊，我请幻变学院研习法书主任呢，啊，帮我查一下甲寅日在哪一天？刚好在农历的二月十九，观世音菩萨啊活诞日，也是我们圆满那一天。啊，所以虎啸天威，唤醒众生的觉性，所以那天就会趋于圆满。所以我们这十天来，大家日夜在这里守着光明灯。啊，日月长明，而这整个的禅机，王禅老祖的天威转法轮，消灾化解，天温永息，是我们各位唯心贤士同修们大家的修行课题，也是功德天。在过去，王禅老祖带领我们唯心贤士37年圆满了100件的台湾平安、世界和平的大法会，当下101件的功德天。在这里祝福一切皆能满愿，天下太平，世界和平，台湾平安，世界和平啊！祝福各位。各位唯心圣教、唯心贤士及各位十方善知识，阿弥陀佛。啊，今天呢，庚子年的1月24日，啊，也是我们尊天华子为国修道、为民祈福。啊，为地球大地瘟神啊，解冤释结、消灾化解啊，大法会啊，这段时间来，大地都是充满的不安，犹如烽火连天，
啊，绵羊两界各自恩怨情仇还是没有办法化解的，累劫以来的恩怨情仇，所以天意啊启示示现给众生了解啊，人与人之间的冤仇绝对不可以在这一生啊再发生啊，往昔过去生无量劫来的冤仇恩怨情仇啊，应该都在此生此世当下仰仗王禅老子天威，南天三十三天王、玉皇大帝啊，及诸佛菩萨、圣神的牵引加持灌顶，皆得心开意解，目下当地大地啊之。火焰啊，已经渐渐的化为尘土啊，形成大地春回。所以今天天气在台湾的啊，整个的各地的整个的天气气温都降下来了，这其实我们绵羊两界啊心灵的不满，有所各种的焰火相互的攻击，都应该在这个法会啊，在鬼谷先师天德经所奉请玉皇大帝三十三天王啊，以及佛说大阿弥陀经五十三如来诸佛菩萨的加持灌顶啊，皆得大地春回了啊，这是可喜。所以这段时间来啊，我们维新正教所有维新贤士啊，都本着天命尊天华子为国修道为人类来祈福啊，祈愿呢天恩永续以外啊，干戈两岸的三族儿女绝对不要再发生有干戈的问题发生，否则这恩怨情仇就会有如追溯天温，同样的冤冤相报何时了，维新贤士们啊，大家都很用心诵经诵经诵经鬼谷先师天德经啊，在台湾在大陆在世界各国凡是有华人的地方啊，都以很诚心的来供养经宝华严啊，来解冤释结，仰仗王禅老祖天威。我们维新贤士啊，大家都很用心啊，我们也在啊维新圣教幻贝学院严嵩院长带领的法师在天坛啊，是集合所有维新贤士同修们，大家所诵的经，在2月19日
甲寅日啊，这个灾劫啊，这个恩怨情仇化于无形，所以当下啊，大地之光明啊，已经暖和下来啊，大地称为草木，万生万物皆是都能同之成长发生啊，圣果。那么今天我们已经啊24号了啊，大家的辛苦啊，我代表法界众生来感恩玉皇大帝，感恩33天王、诸佛菩萨啊的慈悲加持，消灾化解，借得天伦永续啊！各位维新贤士同学们啊，你们的辛苦啊，将有很大的福报啊！各位认真诵经啊，这功德也将有很大的福报啊！祝福各位。